环球传播，传播主爱，点亮生命。环球传播。拿起圣灵的宝剑，击破导致团队机能失调的五大问题，打造合一团队。支取神在我们境况中的应许。我们先来听彼得后书一章三到四节的经文。神的神能已将一切关乎生命和前进的事赐给我们，皆因我们认识那用自己荣耀和美德招我们的主。因此他已将又宝贵又极大的应许赐给我们，叫我们既脱离世上从情欲来的败坏，就得与神的性情有份。为胜过拖延症，我们要学习的第十个符合圣经真理的方法是，在自己的处境中支取神的应许。我们生命中的挑战就好比一座座的高山，需要一座座去征服。圣经中的众山也象征着在我们的人生旅途中可以一个个支取的神的应许。有时候当我们被眼前的高山压得透不过气来，并且开始拖延逃避时，我们应当凭着信心向高山说话，支取神的应许。主耶稣在马可福音11章23节说道，我实在告诉你们，无论何人对这座山说，你挪开此地，投在海里，他若心里不疑惑，只信他所说的必成，就必给他成了。信心是相信神对我们的境况所说的话，我们要坚定地站在神的应许之上，拒绝站在怀疑之地。当然时间和机会的确会影响很多事情，但在神没有偶然的事啊，没有一件事情的发生是在神的知识和意志之外的，因为它一发生，事就成就了。赞美神，神一切的应许都会成就，因他的话语绝不突然返回。以赛亚书55章11节，神对我们所怀的意念使我们得安慰，因他所怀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灾祸的意念，要叫我们末后有指望。雅各书1章17节告诉我们，各样美善的恩赐和各样全备的赏赐都是从上头来的，从众光之父那里降下来的，在他并没有改变也没有转动的影儿。是的，神所有的应许都是信实的，他永远美好良善。好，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感谢你的美善，感谢你的爱永远长存，帮助我在一切的境况中都站在你的应许之上。我们如此仰望祷告，乃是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而求，阿们。最后让我们一起来思想以下的几个问题。第一，你当下的工作生活中有没有一些令人望而生畏的高山？你打算如何面对他们呢？第二，主耶稣在马可福音11章23节中提到的关于对这座山说的信心，你如何理解这种信心在现实生活中的应用？请分享一个具体例子，说明信心如何帮助你实现看似不可能的事情。第三，圣经告诉我们，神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灾祸的意念。在面对生活中的逆境和挑战时，这种信念如何影响你的心态和决策？请分享一个相关的个人经历。本节目由环球传播制作，我们的网址是
汉语拼音环球传播.org。盼望您将节目转发出去，祝福更多家人朋友。